它的筋结是不是藏在肌肉底层？对。所以它肌肉越大块，反而越不容易找到。所以健身教练们快来找我们。来，就拇指动看，角度更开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分享一下你处理前中后的感觉。前中后感觉，我觉得就是活动度比以前大很多。现在就是肌肉比较不会有那种酸酸紧紧的感觉。我觉得可能今天我感冒，然后感觉比较很明显，我的气血很通畅。很通，而且你身体紧的时候，我们运动就容易受伤，容易拉伤。所以这紧是一个就是警讯，要去处理它。